只有你这个空间。我早上问慧敏说，请问这个桌子多高？请你不要回答我75公分，我会很失望。以后，请你跟我讲说，可是我跟你讲，因为这边是走道，所以啊，这边这个桌子也不能太过来，你走道一定要预留大概70公分，我们人才好走。那如果你这边要放3个，这边只能放1个，然后你也不走道不遗留在这里，因为走道这边会有讲桌，所以你走道留在这里。你们知道我在讲什么吗？就是你不要回答我的东西，可是你要回答我更多关于这张桌子跟其他的东西有什么关联。我经由这样子的东西，慢慢把你们带入设计空间，如何谈设计、规划空间跟空间的概念、环境，还有格局、动线、人体工学，全部这一张图。我先教你们一个画图的技巧，你们要在没有比例的情况之下，画出有比例的感觉。什么是设计师的语言？沟通的语言，就是画图嘛，对不对？我看你会不会画图，我就知道；我看你画图，我就知道你会不会设计，会不会画图。人体工学、尺度，你如果心中没有尺寸，很抱歉，你没有办法做室内设计师，因为你完全不知道空间、尺寸、尺度，因为牵一发动全身。格局、动线。你的需求、需要的东西、机能，郑老师、郑哲一直在强调机能，我们也是在强调机能。机能是所有东西都要跑前面的，你机能错了，因为机能在前面就是什么？业主的需求，你需求不知道，你的机能怎么可能帮他分析得出来呢？好，我们最常忽略就是中介空间。什么叫中介空间？就像我刚讲的，餐厅，如果鞋柜摆这里，你要解决是什么？这个走道，如果你解决不好，餐厅好做吗？不好做。鞋柜怎么办？还是说你坚持一定要在这里，所以鞋柜把它摆过来，可是业主又不喜欢。餐厅在这里，厨房在这里，所以你当然要解决这个走道的宽度啊。你不可能为了餐桌一定要我就是要搞那么大，可是这个走道变小了。不可能，都是层层关系。然后呢，走道在这里，泥塑画了在这里，可是它太靠近走道了，会不会产生危险？因为走道一定要干干净净才好，才漂亮嘛，对不对？可是你站了椅子拉出来，又站到走道的位置，有可能吗？不对，所以每一样空间都有每一样空间的东西，可是每一样空间都有它交叠的地方，也就是记得我今天讲这句话，桌子中间有走道，如果这个位置没有这2张，这边就可以拉出来了，变更多了，甚至这边还可以做一个矮柜放书，都有可能。所以不可能说，从现在开始因为我们太常单向思考，所谓叫单向思考就是玄关就是鞋柜。我为什么一开始要让你们做那个练习？玄关，鞋柜，就鞋柜。因为我们太单向了，做设计师绝对不要单向，因为你要考虑的是鞋柜跟什么有关系。它在这个地方，我有没有可能跟沙发有关系？有。我有没有可能跟电视柜有关系？有。有的。心中要有比例，心中要有尺寸。图代表一切，图代表工程，因为所有师傅都会看你设计师的图来施工，对不对？然后呢，图代表什么？估价。所以你看，我最大的观念就是讲到这里，最大的观念就是牵一发动全身，还有你绝对不要单点思考。为什么叫单点思考？不要考虑。对，绝对不要以那个空间来考虑，就塞那个东西而已。空间跟空间牵一发动全身，可是小空间，我把小东西丢进去给你的时候，你要想办法在这个里面，那个积木你要去那个氛围就要斗得很漂亮。除了机能以外，除了量体、人体工学，因为60乘60是不能变的，对不对？你那个量体要知道尺度，会不会影响到动线，会不会影响到柜体，还有最后想办法把空间的美感慢慢就加进去了，慢慢就加进去，因为你柜子朝这边，你时钟摆这里就没意思啊。
你挂一幅画在这里呢，用后阳台的门在这里，挂一幅画在这里，我也不晓得给谁看，你了解吗？可是如果你把它转过来，方向转这里，挂画在这里，然后你这个画是从国外买回来的，我在这边享受很棒的烛光晚餐，客人坐在沙发又可以看过去，一样，客人坐在沙发有没有？客人坐在沙发看过去很棒的吊灯，展示你的杯杯盘盘，这边又有一个你很棒的国外买回来的时钟，看到吗？机能、需求、动线，最后给我一点美感，美感放在最后。可是你们要有办法同步思考，当然要有一段时间啦，哦，可是机能绝对要先顾好，哦。